大家好，我是阿福，今天讲一个投资者最心痛的故事。你看美股 Nvidia 股价一直往上爬，太火爆了，估计黄仁勋的皮衣都要烧起来了。再看看你手里那只本地的科技股，稳得像我们去政府机构办事的大排长龙，完全不动，你会不会觉得很破通 Steam？ 人家美股是 AI 飞天，马股是 AI 漏电，难道大马的科技股是用来种榴莲的吗？要等个好几年才有收成，这就是散户的痛点。我们以为买的是科技股，其实我们买的是劳动力。今天我们要玩一场金融私家侦探的游戏。为什么2026年全球半导体预测增长 26.3%， 但大马的科技板块却被投行给了一个 neutral 中性的评价？这就像是庆祝周后足球队夺冠，又在放假，结果老板叫你回公司 OT。 今天我们要拆解逻辑，是跟着 AI 飞天，还是留在原地吃灰？看完这集，你对大马半导体的理解会比那个只会叫你等回调的朋友强得多。走进干货。根据 WSTS 的数据，2026年全球半导体市场会增长 26.3%， 听起来像不像你看到 Mavi 能跑赢超跑一样震撼？但如果你拆开来看， Logic 和 Memory 贡献了绝大部分增长。我知道你要说讲人话啦，阿福，什么 Logic 什么 Memory， 我只懂 Maggie Gory。 简单说， Logic 是大脑，负责算，就像各种食物摆在你面前的时候，你马上就能算出你要吃什么。 Memory 是记性，负责搬，就像你的嘴巴太小，你要把食物搬进嘴巴很多次才能吃完。现在的 AI 服务器像是个永远吃不饱的大胃王，它需要最强的脑袋和最大的胃，但这有一个硬伤，如果你生产的芯片是给家里的电饭煲，或者是那种旧款收音机用的，那你基本上是在路边看人家舞狮，鼓声很响，热闹是别人的，你只有拍手的份儿，连一粒干都分不到。这就是一个人的武林。2026年的增长是不均匀的，如果你投的公司还没拿到 AI 的入场券，那它的财报可能也就麻麻的。要注意哦，如果这些公司为了稳住股价，会在财报里玩文字游戏，他们会说我们正积极转型，我们在研发车规级产品，但在专业投资人眼里，这叫画饼，没有真实的订单。这些承诺就跟你老板的饼一样，很大一片。当我们讲马来西亚的科技股的时候，指的是 OSAT 外包封测。曾经 OSAT 是我们大马的骄傲，但现在尴尬来了。你可能会想，为什么我们不是号称拥有全球 13% 的封测份额吗？是没错啦，传统的 OSAT 就像把月饼装进红色纸盒，大马厂商做了40年 steady 的很，但人家 AI 芯片玩的是先进封装 advanced packaging， 这就像是要你把全套的微缩家具装进一个火柴盒里，还要散热，还要信号快，这就不再是装盒子了，这是在做手术。目前大马大部分 OSAT 还没收到这场 AI 派对的请帖，我们的订单反弹慢，是因为我们还在忙着做月饼盒，而世界已经在抢火柴盒了。这就是为什么投行按兵不动。逻辑推演一下，如果我们的厂商不重新思考技术路线，2026年我们的科技股可能真的就快要被打包了。讲完 AI， 我们来讲讲我们不能离手的手机。报告说2026年手机市场是 muted， 就是很沉闷，像是在 Memoc 当点了一杯 Ice Coffee， 一点甜头都没有。虽然手机先进到华为的3折机，苹果就快要出折叠机了，但是手机市场没什么看头。逻辑很简单，又是 AI， 你知道吗？ AI 服务器疯狂抢购 Memory 内存，导致内存价格飙升。如果你是做那种 RM800 的平民手机，你的成本直接爆表。这就像是 Nasi Lemak 里的鸡蛋突然涨价10倍，你卖贵了没人买，卖便宜了你亏本。如果你是有美国 Apple 股票的投资者，你肯定在想，那 Apple、Samsung 这些手机制造商不是很惨？恰恰相反，高端机还是有溢价空间，买 iPhone 的人不会因为涨了100块就不买。所以2026年是一个阶级分化的一年。如果马股里有些公司是专攻低端手机供应链的，你可能要小心它的利润被内存通胀吃掉。但是还好马股没有这种公司啦，有也是 Unisem 和 Inari， 但是低端手机不是他们的主菜，低端手机的降温只会对他们的影响非常小而已。接下来是大家最关心的汽车板块。现在的气氛，放工时间的 Federal Highway， 你坐在车里看着油表只剩1格的那种紧迫感。报告预测2026年全球汽车产量可能是持平，甚至略微倒退。这就奇怪了，难道 EV 不是趋势吗？趋势是趋势，但2026年有3个大坑。第一，经济逆风，
大家口袋里的钱像 EPF 第三户口，取出来容易，存进去难，换车周期拉长了。第二，贸易战，美中关税不是那么稳定，车厂不敢乱动。第三，像 Nexperia 这种大厂的危机。Nexperia 是一家总部在荷兰，但实际被中国公司文泰科技控股的全球芯片制造商。它不是做最先进的 AI 晶片，而是生产大量中低端，广泛用在汽车、电子和手机等产品的重要芯片。2025年9月底，荷兰政府以国家安全为理由接管了 Nexperia 的管理权，并撤换了中国派来的高管，这引发了巨大的连锁反应。中国作为回应，对 Nexperia 在中国的工厂产品施加了出口限制，导致这些芯片无法正常送往全球，尤其是汽车产业的供应链。结果是芯片供应再次紧张。现在视线拉回跟汽车板块有关系的科技股，你第一个就是想到 DO 吧，如今它的股价已经跌回去2019年的 level 了，还 hold 着的朋友一定很心痛。我们不谈股价，谈逻辑。DO 是做汽车 LED 的，如果全球汽车产量持平甚至倒退，它的渗透率逻辑就会撞墙。这就像是你开了一间全马最豪华的洗车店，结果整整1个月都不下雨，大家都不觉得车脏，你技术再好也只能在那里打苍蝇。在2025年，美国推动对等关税政策，马来西亚一度面临最高约 24% 的关税压力。经过多轮谈判，最终双方敲定对马来西亚商品的对等关税上限为 19%， 并且有1711项产品获得豁免。但不是所有马来西亚的科技与电子出口产品都获得豁免。当前半导体产品仍然维持免征对等关税的安排，但这一豁免是有条件的，未来仍可能随着美国相关政策调整而变化。那你知道这有多大的影响吗？马来西亚对美出口中占比很高的电子与电器产品中的大多数类别都不在免税范围，这些产品现在加了 19% 的关税，意味着成本上升与出口竞争力可能受到一定压制。现在全球股市最担心的就是 AI 会不会像25年前的互联网泡沫一样爆掉。与其猜，不如我们从现金流的角度来分析。英伟达现在营收很猛，但库存也在积压，这说明钱赚回来的速度在放慢。如果 AI 只能用来回答老婆和妈掉进海里先救谁这种问题，那几千亿美金的投资确实是嗨比死了。但2026年的关键在 Frontier Technology 前沿技术，比如穿戴设备、机器人、空间计算。如果 AI 机器人能进工厂组装零件，能进医院帮医生看病，那这个周期就会比大马的雨季还要长。大马科技产业链能不能从只会装盒子变成会写程序、会做设计，决定了我们是吃肉还是喝汤。为了能吃上一口半导体的肉，不能只靠嘴说，必须要有真金白银去买机器、扩建厂房 Capex。 所以政府将会提供10亿，另级主要是提供融资渠道，目的就是 upgrade 我们的 OSAT 产业，去往产业链的上游爬，比如去搞芯片设计 IC Design 和先进封装 Advanced Packaging。 不过10亿真的不多，在半导体世界10亿令急可能连买几台高端光刻机都不够。但这带出了一个信号，政府也急了，我们要冲进上游，不能只是喝汤了。历史告诉我们，政策导向往往是行业转型的第一步。虽然钱不多，但这是给那些想转型的公司一点安慰奖，鼓励大家别再只会卖苦力。好了，今天讲太多了，我们快总结2026年的科技股。第一，如果你投的公司还在做传统封测，你要有长期抗战的心理准备。第二，手机看高端，汽车看政策，这2块依然在 Federal Highway 上塞着车。第三，地缘政治是双刃剑，大马是避风港，但也可能是风暴眼。2026年我们要寻找的是那些能把大饼画出来也做出来，并一个一个去验证的科技股。如果你想错过下一集的汽车板块，记得订阅才不会错过。我是阿福，记得点赞和分享，我们下集见，拜。